鸟爸只是想坐下孵个蛋，结果眼看没了脑袋的身体开始疯狂乱蹦，脚下的宝宝们岌岌可危。鸟爸当机立断，舌头一卷，甩出个套马圈，直接飞身骑上了自己的身体。没想到这身体突然赤兔马附体，一蹦一跳的把他甩飞到了石头上，紧接着掉头就朝鸟窝冲去。鸟爸只好再甩一舌头，这才把他拦住。听说看到这的人便可时来运转。晚上鸟爸想跟宝宝们贴贴，结果一不留神就把一颗蛋推出了窝，好在蛋完好无损。鸟爸刚松了口气，地面就突然剧烈震动，原来是一群大象路过此地，一脚踩下来，鸟爸直接变成了弹簧，第二脚更狠，更是把它弹上了树枝，在落地的瞬间再次弹飞，一头撞上了100米高空的云朵，掉下来又被弹飞出去，这次竟直接飞到了一轮明月上。眼看宝宝即将坠落万丈悬崖，千钧一发之际，鸟爸咬咬牙，一头就扎向明月，然后